有一种美食，吃过的人对它念念不忘，欲罢不能；没吃过的却频频摇头，直呼不敢尝试。高端的食材往往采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，而这种美食却连烹饪都省去了。生抽为底，葱姜蒜切末，一把辣椒段，最后放入自己喜欢的海鲜，腌制一会儿就成了一份极致鲜美的生腌海鲜。有人说，吃生腌海鲜的人分为两种，一种是0次吃，一种是无数次。这是因为生腌海鲜能最大程度地保留住海鲜的鲜味，吃过一次就会让人欲罢不能，而海鲜中的寄生虫与病菌却让另一群人对它望而却步。2021年，广西的一名厨师在处理海鱼时不小心被刺伤了手指，而他并没有太过在意，只是用清水简单的冲洗了一下。第二天发现自己的手指变得肿胀发黑，送医途中还出现了休克的症状。经医生检查得知，他感染了海洋创伤弧菌。医生提